哥哥陈时中啊，他在记者会上说，我能够让大家笑一笑哈，这也是疏解一下心情，这也不错了哈。所以呢大家可以用愉快的心情来看我们的记者会啊。他说你就模仿那个陈时中他弟弟，我说他弟弟是干嘛的？他说你有没有看那个记者？我说有，看过2、3次啊。那你就模仿他。我说我要干嘛？他说大家进去就知道了。大家好哈，我是陈茂忠啊，这我哥哥陈时中，他说的这个弟弟应该就是我了哈。对，他报这个疫情那我也报这个疫情那我哥哥陈时中是这个全世界第1名的防疫所以他就是保护国人健康那我呢是希望是全世界搞笑第1名在这个防疫的期间带给大家一些欢乐不过呢在这个媒体提问之前是提醒大家一下有些问题重复问过的就不要再问因为我比较容易暴怒比方说第一个不要再问酒店女公关的一些消息有消息我们会告诉大家第二个不要再问这个在这个疫情的期间有没有比较趋缓大家看一下这个确诊的数字就知道疫情有没有趋缓第三个不要再问在假日的期间是不是大家出去外面玩有没有这个群聚的问题这个群聚的问题我当然会非常的担心第四个不要再问我这个会不会累因为我今天再拍下去也要拍第4集这个我觉得像我哥哥陈时中他从1月份开这个记者会到现在总共开了将近这个80到90集他都没有休息，所以他比较辛苦，再累都没有他的累那么第几个？第5个第5个就是不要问我一些你朋友在路边听到这些消息不然到时候我要请我们的父子归官去帮忙查证都会浪费你时间第6个就是刚刚说过别人的问题请不要重复再提问好，那么今天的记者会到此告一个段落谢谢大家。那我看过他的很多的所谓的记者会，他的思路是很清楚的，所以他的语调会很节奏都会很好他有些提我觉得他喜欢有时候在前面，有时候在后面，不过一定要他就会比较像